大家好，我是上海百惠医疗皮肤科吴艳宇医生。很多朋友都有这样的困扰，一到冬天呢，手背就容易开裂。今天呢，小医生就给大家解答一下这个问题。我们的皮肤所含的皮脂腺呢，有一个特点，就是天气越暖，气温越高，它分泌的油脂就越多，从而呢，给皮肤不断的加油润滑，使它不干裂。反之呢，冬天的天气寒冷干燥，皮脂腺油脂分泌不足，汗液汗腺分泌也不足，再加上呢手经常暴露在外面，就会导致手部皮肤干燥缺水，弹性变差。那这个时候，如果大家仍不注意皮肤的保湿，当我们局部活动或者是牵拉力比较大的时候呢，或者是受到各种机械性、化学性的刺激的时候，就会将皮肤拉破而产生开裂。像很多妈妈在家里面做饭啊、打扫卫生，经常会使用烫水洗东西，接触这种碱性的洗涤剂，然后呢又不能及时护手，就很容易导致手裂口子。所以呢，在冬天我们要减少肥皂、洗手液、洗涤剂等等对手部有刺激性的产品的使用。我们在做家务的时候呢，一定要记得戴上保洁手套。还有呢，不要糟抓皮肤，要加强对皮肤的保护，注意做好手部的保暖保湿工作。我们每次洗完手以后，一定要记得及时涂抹油脂类的护手霜，像尿素软膏啊、维 E 乳啊，大家都可以常备，放在身边经常涂抹。必要的时候呢，我们还可以先涂抹保湿乳膏，再戴上一次性的手套进行封包，来帮助皲裂的愈合。另外呢，如果每年都会出现同样的问题，那小医生就建议大家在秋天的时候呢，就要开始加强对皮肤的保湿，这样能够呢在一定程度上预防皲裂的发生。